大家好，我是最懒少年。如果有喜欢的影片，再麻烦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这次选择住在上面，但到了之后才发现时间有点不够了。哇啦，要从那个日暮里啊，赶快，我们现在要冲去那个时代啊，坐3手线 ，Go Go！ 哦，终于上来时代站了，我太久没来了，好复杂哦。因为预约8点酒吧的场次，所以直冲酒吧，怕来不及。好像找到了耶，在这边。这个应该是吧？你来去看看。对啦，我找到了，在这边，在这边这一间。紧张紧张，刺激刺激，就在这个6楼。那我们准备要出发喽，来看看到底这个肌肉女子酒吧到底是长什么样子。6楼到喽。因为入场之后真的太嗨了，所以完全忘了拍那个酒单跟介绍要怎么点餐。正常来说的话是30分钟2000块日币，但是他们有提供外国人套餐，5000块的话可以有1小时的饮料畅饮、鸡肉鲜炸鸡尾酒跟鸡肉演出，而且都可以拍照哦，录影都行。进来了，点好餐了。那我点的是这个。哇，这个我现在换了5000块的，这等下认识小费。我隔壁这位老哥根本就看不出来，他等一下会有超疯狂的演出，你一定要持续看下去。你要拿来用的。这个钱呢，等一下就是看你要公主抱啊还是什么的这些小费。我这次选的话是20点的公主抱，还有30点的全员大合照，超猛的，直接一肩就把我扛起了。それでは皆さん準備はよろしいですか？はい、それではこのナンバーで絞っていただきましょう。Let's go！ はい、はい、待つ。はい、はい、you ready？ Crazy, you're so crazy. Not what I was expecting. 45, 46. 如果你来的话，也可以来挑战看看哦。做50个卧推的话，就可以得到免费10个肌肉币哦。から行きましょう。Let's go! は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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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是一个非常棒的酒吧，非常推荐大家来哦，推推。准备去我的青旅，这是晚上的上野，哇，好久没来上野。还有2只熊猫哎，这有点像老鼠。哦，看到了，就在这边。到了，这是我要住的青旅，我也是第一次住的，挑战看看。酷哦，这个进来要脱鞋，每个都会锁起来。然后里面大概长这样。我下来我的这个小微波炉，超小的一个胶囊旅馆。我也第一次住，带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拉开，这样一间一间的。还蛮酷的，拉下来，哇，这边还不错，它还给你一个小柜子，可以放你的行李在里面。就这样，这是房间的 room tour， 非常的小，你看我的脚已经快要碰到了，不过很便宜，这边一个晚上只要900块还800块而已。好，这是我住的外观，蛮酷的。我这边还可以收那个大型的行李，好像一间一间的。哦，这就出来了。去1楼看看，它主要有分很多层，其实也不错，有专门男生的，有专门女生的。那1楼就是那种大家交易厅 ，B1 是大浴池跟饮料。去下面看看。因为它这个洗澡，我还在思考要怎么洗澡，因为它只有这个大浴池，不知道怎么洗。哦，在这边拿，这个是等一下去洗澡的时候你可以穿这个，算浴衣吧。哦，还有分 size 这么好，然后就可以下去泡汤喽。等一下下去看看。这是1楼的，你先从这边报到完，然后来这个旁边自助的，付完钱就可以入住了。哦，哇，其实感觉还不错。哦，它这个普通还有餐厅哎。不过现在没开，可以用微波炉跟热水器。大家都很 chill。哎呦，我来坐一下。哇，这蛮 chill 的。大概长这样。这样，可以躺在这里。这其实空间蛮大的。这个是困难模式的晚餐，买了一个这个牛冻，多少钱啊？500。因为最近肝不好，喝一个这个解酒药，跟一个这个100多块的饮料。对吧？大哥睡太熟了。
哎，其实这个500块也是挺像样的，有模有样的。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